开这记者会的目的啊，是因为我们从今年七月份开始，我们有四所大专院校的学生团体，就是分别是中山大学学生会、辅仁大学学生会，然后东海大学工会，然后政大学生劳动权益促进会以及政大学生会，然后加上就是我们台湾工人协会、台湾工人先锋协会跟现在劳动局委员共同发起是大学周边的薪资地域调查的行动。四所学校总共调查211家店家，一共就发现就是有143所的店家是有违法的。对，那违法的店家就占全部的店家的67.77%。其实就相当于是说每3家店就有2家店是违法的。基本工资的违法状况其实有非常明显的南北差异，比如说像是政大它附近就是有8.7%，辅大附近是3.33%，那东海是24.36%，然后中山则20.05%。明年1月1日基本工资就要从每小时126调涨到就是每小时133元。那我们现在政府是把提高基本工资当作它的重量政绩嘛，那但是如果店家都不合法，那基本工资其实也就是参考用的。那我们要求中央和地方的劳动主管机关都要积极的介入，45.5%的店家他国定假日要求员工来上班，但是都没有给2倍工资。在这些条例的事项里面最严重的，我们发现就是未替员工投保劳工保险。我们在调查的211家店里面呢，有93家没有帮员工保劳保，然后占了44.08%。后果在于就是说，除了你退休后你损失的年资会让你退休后的这个老年给付会比较少以外，就是还有说你在工作中或者说你在上班途中发生意外，那这些东西都必须你事后再透过诉讼的方式跟雇主求偿，而不能够透过是劳保的方式去给付，包括你看医生，包括你生病，包括你因此就是失能。政大调查的结果其实显示了说，没有投保劳工保险店家，他们也都不会帮员工投保就业保险。但是就业保险这个东西跟受雇人数基本上是没有关系的，就是说你只要是受雇员工，你都应该被投保就业保险。对，他没有所谓的四人以下的那个不用强制的规定。我们就从这边可以知道了，商家跟学生双方其实他们对劳动法令跟彼此的权利义务的了解都是非常不足的。另外从就是东海大学工会的调查结果也显示，有34家就是高达43.59%的店家并没有帮员工提拨劳工退休金，未投保劳工，他只要一项未投保劳工保险，他通常都是劳保、旧保、全民健保跟劳退全部都没有保，也没有提拨，没有提交。这一次发问卷就是下去之后，总共回收到57份有效的。那这57份总共就是有效的之中呢，有23件是违法的。那违法的部分呢，包括就是国定假日没有两倍工资，或者是没有休假，或者是未拿基本工资，与就是没有投就是劳动保险。因为我自己在打工的时候，就是其实雇主也没有给我到基本工资，所以我对这个议题就是非常的深刻。这到底有什么问题呢？第一个就是，其实现在餐饮业就是很多学生在餐饮业或者是一些服务业打工，这些就是服务业其实是就是高度流动率的。那这些学生呢，就像免洗筷一样，就是不断的被就是雇主聘来，他们可能就在辞职，然后他们在新聘就是新的人，然后进来就是被就是这些店家剥削。那我们有调查到就是特别严重，就是也需要就提出来跟各位记者讲的是，像是米特夏跟就是先查到这2间店，因为这2间店其实是我们学校附近就是蛮知名的，其实在全台湾应该都是蛮知名的饮料店。那先查到的部分呢，我们调查到的是2016年10月以前的状况，就是基本时薪还是120的时候，他们的是那一位学生跟我们说，就是他的起薪只有80元，那加满就是他的最高薪资，就是如果你有考核有过的话，其实最高也就到95，是其实远低于我们现当时的基本工资120元的。那除此之外，他们就是其实还有就是试用期，那他们试用期的就是基本薪资就是也是80块，然后看你的状况，
就是我 OK 的话，就是帮你加薪，或者是让你就是成为就是正式的 PT 员工。然后像米克这样的部分呢，他们的就是基本工资只有115块，就是到现在还是，就我们现在已经调到126的时候，他们的基本工资一样还是只有115块，而且他们在试用期的就是第一个礼拜是完全无薪的，就是没有薪水的，就是试用一个礼拜。那当然，就是这两间其实也都没有帮，就是他们的就是员工投劳保或是健保，那也不用提说有没有劳退了。另外，我们调查到的部分呢，还有一个是其实蛮多学生并不清楚自己的工作条件，例如说他们不晓得自己就是国定假日到底有没有双倍薪或者是放假，就他们不清楚这件事情。之前是我们其实学生劳工他们是缺乏就是整个劳动意识的，他们可能就是为了生活费或者为了学费去打工，可是他们就是并没有就是被正确的告知说他们应该要什么样子的劳动观念，然后他们应该享有什么样子的劳动权益。那我们认为就是这是急需改善的。在东海这些店家比较特别的事情，就是因为东海地理环地理的位置，所以我们东海商圈最大部分的这个商圈它主要喂养的客群就其实也是东海大学自己的学生，他的员工大部分的主要来源是东海大学这一部分的学生。除了有一两家的连锁店它是合法之外，基本上几乎99%的那个所有的东海店家全部都是违法的，没有帮员工提拨劳工退休金，但这是比例最高。再来就是他没有帮员工投保那个劳保，然后再来就是没有给加班费，还有那个国定假日没有两倍的工资。那但是在东海商圈这一部分，它主要的那个商业类型主要还是以食物为吃的喝的为主。那吃的喝的就避免不掉汤汤水水，所以在我们调查的几样的在我们调随机抽检的几样店家，那我们也随机的去抽这些打工的店员也是东海大学的学生，那当然他在工作途中也有受伤过，那这些受伤的类型大部分就是因为你是食品，你是服务业，那也是饮料啊或者是食物的，所以是烫伤、割伤、烧伤，那这些状况比较多见。那但是因为没有提供，没有帮这些员工提交劳保，那所以这些学生，他们就只能回家自己去支付这些医药费，甚至没有往后的保障。政大学生会及老师会在今年的4月到12月共发布了3波的问卷调查，然后调查总共是6家的店家的劳动条件，包括基本工资、劳健保、劳退以及假日的加班费等等这些调查项目。那统计后发现，竟然有4家未达基本工资，然后高达34家没有保劳健保。但在附近的商家竟然只有一家符合劳基法，而劳基法它规定的只是劳动条件的最低标准。但台北它作为劳动行政资源最多的地方，而且是在学生打工族为主的学校周边，竟然还有店家未达基本工资，连这最低限度的保障都做不到。对，这是非常荒谬的现象。那在校内的话，其实也有一样的情形，像是我们山上宿舍的阿福早餐店，以及综合院馆底下的 Fifteen Cafe， 还有政大书城里面的苹果校园体验店 Straight Egg， 他们都是违法的状况。那不仅是这些学校外包给外面的店家也是这样子，连学校自己内部也是，学校他自己在雇用学生的时候没有给到法定应用的待遇。这不仅是校外，就是连我们自己的政府、我们的国家、我们的学校都开始带头违法，像怎么说服我们私人机构去遵守这样的最基本劳动条件呢？如果学生从我们在学的时候就习惯这种违法然后被剥削的工作环境，也难怪我们台湾青年一离开学校就开始面临被惯老板压榨的处境。总统的蔡英文曾经说过，他要让年轻人撕下卤蛇的标签，扭转这个让青年看不见希望的未来。那我们的青年打工族一直到现在却连最基本的劳动条件都没有法达到，不像其中的蔡总统，我们的卤蛇的标签要如何被撕下？我们青年要如何看见希望呢？我们郑重呼吁政府应该要正视这项严重的问题。第一，我们的劳动部跟各县市的劳工局应该要落实劳检，
而教育部也要应该加强劳动的教育，让学生在学校的时候就可以学习的劳动权益相关的知识。只有这样，我们的年轻人才有可能去改变我们的困境，我们才不会一出社会然后就面临被压榨、被剥削的情形。今天在这里，我们开这个记者会，我们把这些调查报告拿出来给社会大众看。其实是希望不管是劳方或者是资方甚至是政府单位都应该要去正视这个问题，然后在自己的位置上去做一些不一样的改变，包括说政府应该去增加劳检，还有就是我们真的非常希望就是能够有劳动教育法，让劳动这件事情能够真正入法进入教育里面，让学生在学的时候在教育体制里面就知道他自己有劳动权益，他应该要如何保护自己。那当然对资方也必须要有一定的一定程度的宣导，就是说必须要让资方了解他作为一个老板，他作为一个店家，他有哪些义务跟责任。那再来其实是学生自己其实也必须要努力的站起来。那我们这几年其实看到有非常多新兴的工会起来，那这其实我们感到非常欣慰的一件事情。但我们也希望有更多的学生更多的年轻人跟我们一起站出来，就是说今天这个不合理的条件它必须要被改变。我们今天最重要的就是我们有要向就是这个社会大众呼吁，跟对我们现在的政府提出的就是几项诉求。就是第一点，当然最重要的就是说，我们希望劳动部还有各级劳动组的机关可以，我们可以针对我们现在这四所就是摆在室友朋友前面这四所大学周边的我们调查到的这些店家，我们进行专案了解。第二点，我们要呼吁全台湾各大学的学生，就是说，只要你因为雇主违法，就是导致你权益受损。对，然后不要一起跟我们联络，就是来找我们这四所学校，还有公益先锋以及台湾公益先锋以及天友劳动联盟，我们会想办法协助你。另外第三点就是我们呼吁中山、东海、辅大、政大四所学校同学，如果你在学校周遭，看到我们这调查店家有榜上有名的，有劳动条件特别恶劣的，对，尤其是有那个基本工资都没有达到的那种，对，那，我们呼吁说，你们不要继续那家消费，你们对他实行抵制。最后一点，我们认为会发生这样普遍违法的状况，是由于民众对于劳动法令缺乏认识，以及对自身相关劳动权益非常不了解。因此，从源头改善才是解决之道。我们要求政府应该要制定一部劳动教育法，从各级学校之中落实劳动教育，让学生能够在求学过程中能够获得完善的劳动权益的知识。另外，过去就是因为我们现在政府推很多法令都会被挡掉，我不知道为什么。那过去在大专校院内有许多兼任助理，那教育部他其实有很长一段时间不承认他们劳工身份。对，那教育我认为就是这时候教育部他应该要负起这个责任，他应该要教育应该是要对学生的生涯有帮助嘛，对不对？那而不是把学生训练成就是不知道反抗的民工，对，那这是什么教育？那我们希望教育部能够配合推动制定这一步就是劳动教育法。